这么多年拍档了，好不容易开个公司，过来敬杯酒还是应该的。保总好像到了。保总说了，旧的那部车子他修不好，只好还你一部新的。王小姐做大生意要开好车子。我不会要的，最好的车子我已经有过了。这辆车子是陪我去救过保总的，他就是我心里面的凯迪拉克。马坤进，大爹爹，帮我喂个狗。